一目成雅韵，一盘见乾坤。河北廊坊的一位粉丝找到我，让我给他缀款放在家里使用的茶盘，要求精选缅甸黄金章满流花的材料制作。茶盘上左边雕刻荷叶莲子，荷谐音和，象征和和美满；莲谐音年，寓意年生贵子，年年有余。右侧雕刻一只蜗牛，牛谐音扭，寓意扭转乾坤，招来好运。接下来一起看看制作过程及成品效果。